手上拿着扁扇，跟着节奏挥舞身段。每一位小朋友都拿出好表现学习。光山普贤寺2024佛光宝宝祝福礼暨人间生活禅，建议孩子走进佛教道场，接受智慧熏陶。佛光山慧法法师受邀担任主法，手持甘露为小菩萨们洒净，恭喜他们正式成为观音弃子女。祈求观世音菩萨能够加倍我们所有的参与的孩子，还有我们家长，让小孩子他从小就能够在观世音菩萨的庇佑之下平平安安的长大。希望我的孩子，那作为一个佛光宝宝，做观世音菩萨的弃子，能够让小孩子能够平安健康，学习三好儿童。三好是哪三好？知道吗？对。借由多元课程，为孩童扎根做好事、说好话、存好心美德，亲子携手完成足迹踏印，祝福法语墨宝，为孩子的成长留下一笔美好。也期盼人间佛教的菩提种子能够在心中发芽，陪伴他们快乐成长，成为优秀好苗子。三好就是做好事、说好话、存好心。经卫视台北高雄综合报道。